开的时间，我们就直接要开始吗？好，我们就直接开始黄俊雄大师的布袋戏开始啦！掌声鼓励！火枪吹起，掌声鼓励！现场来乡亲时代，现在请伊做一情相声，欢迎咱布袋戏大师黄俊雄先生出场，爱掌声欢迎！持续掌声跟尖叫声！各位贵宾，大家好。各位咱文化界、文化部的长官，以及咱嘉义市有关单位、有关的先进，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今天非常的荣幸，黄俊雄所制作的节目会当来到咱嘉义市大马镇吼。来到咱这个所在，为各位慰劳的表演吼，感觉非常的荣幸，非常的欢喜。所有的精华演职员，拢总是万分的欢喜。咱大拿，这就是从有就地吼。我较早伫遮读书，读国校的时阵吼。就是伫咱这大拿国校，这是我的母校啊吼。我伫遐读3冬，伫遐读3年。因为亲戚同学拢做律师，甚至做立法委员，甲做咱地方有为的人士，来伫咧为咱大拿镇、为咱嘉义市拍拼，所以嘉义市不断地发展。尤其呢，对着文化的保护甲文化的推动，那是非常的激烈，非常的激烈。所以今天黄俊雄电视木偶剧团有这个机会为各位表演。今仔日所这个表演的节目，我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吼。第一段就是80年前父亲所开幕的时阵所演的这个小木偶，迄当阵毋是叫做布袋戏，迄当阵的名称叫做江中戏。日本人甲咱号做灵药时代，就是人形织物机啦吼，人形织物机灵药时代。基本上，我的父亲甲后尾。有一个郡守吼，有一个郡守，日本人做塔卡巴西高桥，号名才号做五洲江中集团，这是日本人号的啦吼。好歹听唔知影，总是呢有五洲的存在吼，感觉非常的欢喜，因为表示讲咱台湾的布袋戏。伫即个五洲，五洲是3点水的洲哦，是世界大洋大洲五洲，这就是真大的所在。就是讲咱的布袋戏，伫这地球上嘛是拔出人头啦，嘛是咱有真侪人伫咧欢迎，有咧欢喜，嘛有真侪人伫咧学，无管是印度，无管是讲泰国，是讲东南亚所有的。这先进国家吼，拢总有咧学咱台湾的布袋戏，但是伊有小可改造，有小可改造无要紧。伊会学咱的布袋戏，咱嘛感觉非常的荣幸的。所以我的父亲伊所带来的木偶，咱的翁就是8寸外，今仔日由不才来代理父亲的表演，表演是孙悟空。孙悟空翻滚斗，孙悟空1拍3000里，搁再来就是蔡阳
关公的剑头，这种细心人啊吼，细心人啊足歹练的啦，所以相中戏敢若用这个手掌尔，无其他什么技巧，无其他什么特技，这是拢总靠这5支手掌来伫咧表演，的这个小木偶。然后到电视民国38年、39年遐，才开始变化做台湾电视木偶剧团吼。啊，台湾电视木偶剧团是已经用起来到2兆8寸，2兆8寸管。所以2兆8寸管音乐拢伫这个所在为大家表演啊。这2兆8寸管的红啊，足歹赢，足歹操作的。所以，咱这个五洲的系统，所有的精华，这少年家嘛足认真研究着咱这个台湾的民俗艺术、台湾的文化推动，所以非常的配合因所研究的这台湾布袋戏的功夫，确实练甲至精至美。咱音乐拢踮遮，要来为各位表演吼，假使啦，若表演了较不足的所在，请多多包涵，多多原谅吼。咱即马要来邀请这位水喷喷，较早伫电视足穿啊，都水喷喷，遮天大圣孙悟空，嗨，啊英西请过来。为各位表演，这是我的父亲演拿手戏，关公过5关斩六将，倒拖刀斩蔡阳。这出戏，甲5洲园黄海大先生会晓做名。当时伫台南大专城戏院，伫咧甲人比赛，甲复旦歌剧团、复旦评剧、甲京戏、甲布袋戏。啊，甲咱歌戏、咖喱戏，所有的戏咧比赛有冠军，都是黄海大我的父亲。这出戏叫做《关公过5关斩六将，倒拖刀斩蔡阳》，请，嗨。黄金是放下，遥望千里弯多还。马骑赤兔行千里，多哈车龙出5关。万物事业。闻听5兄老辈在玩笑群中，这里到河北，将分2500里，为了千里心兴，带叔叔甘美二夫人出了5关，来到黄河渡口了。5军催车启停，等下。
时岁，蔡阳，蔡将军有何见教？你过我关斩将，现在我来为我外省真义不朽，原来是为公报私吗？人呀，关公所带车辆越多，难敌勇强，有我先天的灵位顶来吗？提高境界。 乃是北魏一番的大将，凌云下塔，将军，我军随车启程。多谢各位掌声。 这款细心人吼，足歹人的啦，拢是考这5支手赛吼。最少嘛是爱5档起码。咱这个掌中戏，才有甲这个至情至理。到这个阶段吼，老实讲，足无简单的。所以这少年家吼，对着掌中戏感觉有趣味，对咱的台湾民俗艺术。 甲咱的文化教育非常的配合，才认真伫咧锻炼，嘛希望咱台湾的布袋戏在地球上会当到别国的先进国家比较安尼。多谢各位观众。搁再来第2段，就是咱台视所演过这个温州大儒甲史艳文吼。 史艳文今仔日，伊嘛有带我的查某囝来，我的查某囝黄凤仪啊吼，我带一位歌手，真会唱歌。伊讲，咱大家吼，对咱布袋戏的歌曲足捧场的啦，因为闽南语歌曲，伫迄段吼，完了搁较起飞。本来咱台湾的流行歌。 渐渐没落，不过布袋戏伫咧上演的时阵，温州大儒侠伫咧起飞的时阵，所有的台湾歌拢对着迄个时代，对着迄个潮流，全来搁来起飞。由西庆所带的一班歌唱者，拢总是真出名。就讲咱大拿江惠小姐啊，吼。 连得世界冠军啊，得世界这个金曲奖吼，金曲奖，这个是咱宁可贵嘛，令人敬佩。迄当阵这个奖会，甲西京差不多年岁差不偌济吼，所以大家拢唱啊足好足好。今仔日换因查某囝黄凤仪接棒，要来为各位表演。 希望各位再个掌声鼓励，尽量给各位非常好。谢谢大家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たくさんの拍手をもらいましたね。真侪捧声给我，非常感谢呢吼。这是因为我直接读
我伫遐读日本话吼，日本语啦，3年读到4年5年，才搁刷等于好尾啦吼，搁刷等于好尾。所以这日语我嘛拢甲记起来，就是讲日本人咱所会当该尊敬的，就是伊的精神，伊的团结的精神啦吼。事事项项，你讲用发明啦吼，也是讲科学啦，各方面伊拢袂赢咱，伊拢袂赢咱吼。尤其就伫咧农产品的改革，伊嘛袂赢咱咧，对，日本人袂赢咱，因为互咱会当敬佩就是伊的团队，伊的团结，真正团结。啊，咱毋是无团结啦，咱拢加减拢爱相骂啦吼。无论伫咧议会也好，还是讲伫咧立法院也好，还是咧选举吼，拢骂来骂去啦，激来激去安尼啦吼。啊，不过安尼有加才会进步啦吼，有加啊，即摆咱就是要来表演，就是第2段温州大儒侠苏彦文大战庄稼人，庄稼人甲苏彦文伫天雷国第3战第3回啊。这个输赢无，咱来看落去，就会了解一切吼。多谢各位观众，温州大儒侠，请。真正是仙人，这阵阴谋令人可怕，令剑王当着毛利国是两回事，两个战场。安尼，爷爷，这就是庄稼人明修战斗暗度陈仓，再来就是将中原军结一本打尽之地。现在苏彦文中计咯，那安尼啦，我惊死嘞！我嘛毋是乌道，嘛毋是白道啦，坦白讲，我是西瓜道。西瓜道是啥物？西瓜花大瓶的啦。你有啥物见解？我是讲苏彦文做成功的，无遐简单，就会去中到人的见识就对啦。苏彦文就是金风
壁咚先生角，暗送无上水不敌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你来讲啥毛？什么英雄暗度啊？什么小人物迄个做金风雨动神仙甲，暗送无上死不敌。我实在莫名其妙咧。我嘛是真正成功咧。我看的代志，我咪比你较傻了。好，我让别人个抗议抗过来变真当啊！雷声不灵，闪电风云，武林道上最可怕的战场，英雄中天雷国。庄家人，你在哪里呀？哈哈哈哈哈！红土人家都问道：何人天下庄家人？虽然望你无实用，君子咆哮之事，言灵失信离鬼呢，何欺骗？一定就是你我，以最后的决斗终结之前啊！哦，请问庄家人，什么叫终结之前呢？你是既勇不求，我将今罢休。天下之事，一切该有吗？然了，可是日后相争必须伤。一山不容二虎，你就无死，天下永远不能太平。如果我死在你手头，武林军业一定到高枝国乱世。劝君当初爱何乡，爱何万派水了无？何如为归天心在？何用金光斗剑光？这个所在迄些的战场，不是咧东京传国之所，而提国今日化庄家人为国目标啊！
上了是姚明我吗？那是18年前的代志。哦，18年后的我感情原在，可惜今仔日在生死决斗的战场，你是无迄个帮助庄稼人呢？庄稼人，你是办我做过，你又无死，天下平平清清，看我一起。出面今来帮助杨文新，感面不尽，请问姑娘，我就是姚明月，接到吕伯君啦。我住在彩虹县村，我咧住的所在就是叫做美人局。我某目心内的话，就要对你的表白，希望师尊主到我的美人局。听我妻子说爱情嘛，哦，爱情那是非常悲哀的代志嘛。就是啦。哦，我等你哦，追。要倾诉爱情非去不可啊！来听听伊内心的悲哀，到底是啥？老三哥，我的舅啊，两起的大哥，我后尾甲你换贴的，一念伊的生死的兄弟。老前辈，怪老叔，这是怪老叔，我好久不见你了。后尾怪老叔，后尾今年几岁？63啊。旧年嘛是63。明年63。当年咯，后尾63。我当年嘛63，未使超过60岁，养老超级。一年几一岁，你后尾当年63。我就当这伊拢无吃，所以拢无几一岁，当年拢63。你后尾听，都知你知。我飞机不过3位，过是唔通去。伊这个分数对个爱情，互我知影，我的代志，阮三个人先来听看卖吼。听，我等甲你讲，你来去就好啊。求幸自动小心嘛好，行，老师啊，行，来看你做嗰个讲先。后尾中间后尾唔是迄歹工的啦，唔能听啦。是好蛋消息啦。有何此干吗？原来是乌白龙君王永婚，你就是我的经典，也是我选中的对手。哦，你为何选择我呢？天下间你吕伯君、庄稼人，其他人为我选择，这是怎样讲呢？乌白龙君一向三不倒。非手不倒，非亏不倒，也非身干不倒呀。哦，我也是你选择的对手吗？然啊，明知你金光万道，你连成左部金光体，孙杨一起，我乌白龙君专程来拜访你，所以无赶紧提出你孙杨一出啊！哦，义务会友当无不可，但是千万都唔通伤害人的性命。咱的性命非常保重，为着社会，为着国家，一定在守护咱自己的性命要紧啊！何必多言？提供警告来！
因两人互相为四公一个，对我生死。朱颜文将出百姓。 意想呢？啊！哦，真奇先，你敢若像话贵知心？唔是啦，你就是我选定的对象。哈？选什么对象？你换咱身边，啊我换咱身边啦吼。啊，咱大家拢身边，变到尾啊，从咱变麻痹。啊，所以啊，我在咧调查你的心情，啊，你嘛爱真了解我的心情，对不对？然了。 像安尼苏彦文，你爱甲拍个万丈绝国，迄到底是啥意思？拢无人看有呢。苏彦文已经败在我手头，九死一生。啊，你到底有啥冤情？啊，人的失败就是我的快乐啦！哈哈哈哈哈！这个乌皮龙君哦，心理变态。因呢，我规啊讲，别人的快乐就是咁样，别人的失败就是伊快乐啦。啊，若我真假先，别人的快乐就是我的失败，我介无办法。好，啊到底叶文香拍一个，唔知安怎呢？我看我喙叫分声啦，后边来看卖了。 你真够计划呢，吼，起这个物遮水，啊，搁伫咧等迄个颜文吼。是啊。哦，你希望颜文来遮啊？甲你做朋友？是啊。啊，你到底有啥物苦衷？你来讲，阮三个人做一个参考咧，你想啊？恁是无教书记听我的话啦？哈？阮拢无教书记哦。是啊。 若是天下间，你要了解我的心事，只有苏彦文，其他的人拢无够格。好啦好啦，阮遮拢凡夫俗子啦，拢总无落屎的。伊下尾头拄仔讲的话吼，足前卫呢。伊下尾讲安尼呢，讲伊荣华富贵万万年，啊若有彦文来相爱，荣华富贵万万年，迄大概啥物人要爱着？ 迄心肝偌歹的呢？迄是社会美人，迄人若看到哦，吼，拢总甲肺水烂呢。是安尼个肺水烂？你毋知伊人生歹啊？哦，第一人生咧歹啊，啊，所以见面看到，即个前看到破烂、虾，看到倒烂、沙巴，看到下尾跳过岸。